今天我们讲一下彩票3至4码小概率的技巧。小概率呢怎么去玩投注步骤，第一步骤呢，我们统计期数选择10到27的样本，这第一步骤。第二步骤呢，查看统计期内频繁开出的号码形态看一下它是大数小数奇数偶数等等。查看统计期内频繁出现的号码有哪些号码呢在统计期内频繁开出。第四步骤呢，选择3至4码投注。好，我给大家演示一下。现在呢，我们拿到的走势图，对不对那么我们如果说我出一段号码比如说5878 6 5 8 5 8 7，好，那么我们统计，打个比方，17内大概这是17内，1 2 3 4 5 6 7 8 9还少一7。好，统计了17，这17呢，我们发现怎么样大数，就是我们的统计周期呢是5到10，这个10到27这是第一步骤，就统计期数10到27。当然你选27呢也可以，选17呢也行我一般呢就是15期15期，我们再来5期。好，稍等比如说我们再来个5期。那么我们统计的一眼看下去呢，大概就是15期。那么15期呢，我们发现频繁的号码形态，这第一步骤就统计10到20期15期。那么最佳点15期15期左右。第二步骤呢，查看统计期内频繁出现的号码形态。我们看一下这个15期呢，它最佳的频繁出现的号码形态呢是大数 ，OK 是大。那么查看统计期内频繁出现的号码，我们发现呢，频繁出现的号码大概就是578 578 5 6 7 8 9当中的578频繁出现第四步骤，选择3至4码我们可以选择578进行投注这是整体的一个操作步骤。现在呢，我们登录这个彩票网站。好，我们登录一下登录彩票网站这是我最近看的一个网站比较不错。那么我们去寻找这种热号形态，我们去挨个找看看哪个彩种呢有这样的形态。好，我们看一下现在有没有，我们把其他的去掉。现在好像10位，对不对？10位有，10位我们发现呢，形态呢小数占优势，那么它的号码呢就234，那么最终呢我们选10位234彩票，我们看一下10位234。好，我们投个1倍10注开始直接投。好，第一步骤是查看当前的号码10到27，我们看一下是不是10位满足我们15期呢15期内的统计，那么统计期内呢小数为热号，那么我们选择234234频繁开出，所以234。那么各位好像是3456，对吧？当然这种形态呢属于中间号3456，那么我们各位选择3456。好，10位234，各位呢3456。我们看一下这期的开奖结果，10位234，各位3456。看一下开奖结果10位234，那么各位356没有中，对不对？没有中呢没有关系我们再追一期追3期，10位234，各位356 234 3456，我们追一期追3期，主要是追3期10位234，各位356追3期，看一下10位234，各位356。好，那么10位中356，对不对？234中出。
啊，10位234，对吧？各位3、4、5、6开个2没有关系啊。好，那么我们已经中出了，对不对？10位234啊，中出。那么如果这个彩种，对吧？没有怎么办？没有这很多彩种非常多，我们去找，一定要找出这种的走势啊。我们找它的一个走势图，比如说这是腾讯分彩，我看有没有啊？好像没有，对吧？啊，也有3、4、5、9万位3、4、5、6嘛，3、4、5啊，3、4、5、9，好 ，OK， 我们追一下啊，已经开出来了万位3、4、5、9，我们看一下开什么？万位3、4、5、9。啊，万位3、4、5、9，好，开个4，对不对？啊，中出。当我们没有买啊，没有买的话呢，我们再找其他的彩种，平头。好，统计期内啊，小数开的比较旺盛，我们发现呢啊，024 024啊比较频繁，所以我们追024。看一下千位024，好，开个2中出啊，中出啊，024中出啊，给大家来再分析一下啊。第一步骤统计10到27，第二步骤查看统计期内频繁出现的号码形态，第三步骤查看统计期内频繁出现的号码。第一步是形态，第二步是号码，第三步骤呢选择3到4码进行投注。啊，这个步骤啊，我们为什么选千位选024呢？就是因为第一步骤统计10到27内，我们发现呢小数，对不对？小数频繁开出啊，一大半时间呢开个小。那么我们又发现小当中呢024啊是频繁开出的，所以我们追的是024。那结果呢中出啊，结果开个2，对不对？开个2表示中出。如果你想学习更多的彩票教程呢，你可以访问网站哈希520.org 哈希520.bet 啊，这个网站。好，哈希520.org 啊，这些网站呢，如果你打不开了如果第一个网站打不开，你就访问第二个网站，第二个网站打不开，访问第三个网站。啊，这是我们的电报群，第一步骤点进来，第二步骤呢，这是 WhatsApp 交流群，这是彩票啊，1970赔率的彩票啊，你可以注册个账号呢去充值。第三步骤呢这个是哈希娱乐，也是彩票的一种啊，不过呢它是区块链开奖，更公平公正。今天呢我们就讲解到这里。